来敲个鼓，对吧？喊个冤，冤死我了。我现在对这个特别感兴趣，咱们先来卷他吧。太阳探店良音推荐啊，今天不是徐州卓灯办，但是在北京号称徐州小卓灯办总部基地啊，汉腾苏北赛，带你们看看1500平米的卓灯办到底什么呀？徐州地锅鸡，对吧？上面就是烙馍、白菜羊肉汤，反正是他们店里头推荐的啊。我们刚才偷喝了一碗，确实好喝。煎饼卷馓子，但是在徐州应该是烙馍卷馓子吧？然后还有这个超薄的菜煎饼，哇，萝卜、韭菜、虾皮，闻着特香。我现在对这个特别感兴趣，咱们先来卷它吧。哎呀，然后再加点小葱、辣豆子，你看一份这个还给了你4个配菜。口感无敌，给了4个配菜啊，生花生米、辣豆子、小咸鱼加黄豆，但你放这辣豆子我觉得不好，放这个、黄豆小咸鱼，淡淡的酥脆的口感，一点淡淡的鱼肉的这种香味。哎呀，主要这东西咬到嘴里的那个口感，就是用牙齿把所有酥脆的东西碾碎。徐州地锅鸡，对吧？我们这是小份，先给你们撩开看看有多少吧。大份169，小份89，尝尝。这个饼吃起来就是非常弹牙的那种，而且它吸满了这个鸡肉的汤汁，但是他们家这个做的吧，确实酱味比较重，吃的还是挺香的。饼很好啊，尝尝。说这个地锅鸡都得用当地的黑脚公鸡啊，但是我吃这个肉感觉就是我们家这边超市买的那种，没有什么太大的嚼劲儿，也没有什么特殊的香味，不能一次性把它吃完，你知道吗？饼吃完了让它拿下去再加饼去，那饼要钱啊，3块钱一张。鸡肉的香味，辣椒的香味，半只鸡，这不就证明了吗？不是那种黑脚公鸡吧，或者说就是个还没成熟的黑脚小公鸡，但是至少我觉得它不够黑。还是上面这层馍好吃，您给我加一份饼吧。这个是他们这儿的特色啊，白菜羊肉汤。你看，其实它羊肉的量没有很多，我们基本上你吃的羊肉没吃吧？吃了3片。基本上就没有几片羊肉，然后就是大量的娃娃菜吧，或者白菜心儿，然后粉丝，但是它这个汤特别香，它这个羊肉汤就是味道很厚，油脂的含量很高，所以你喝起来它整个非常粘嘴，而且喝起来香味很浓，而且它真的是把这个白菜的香味完完全全的炖出来了。就现在外头在下雨啊，来这么一碗汤实在是太爽了。这个叫徐州菜煎饼，大号方形韭菜盒子，说这个在徐州当地非常家常的一道早点，然后加什么是自己定的，但是这儿就没有啊，这儿就是统一给你定好的，吃的还挺香的，但是就感觉这个馅儿吧，它太杂了，确实吃到嘴里有多香，你都不知道你在吃啥。我们已经吃完了啊，羊肉烧白菜，128，128呢这个，好吧。2个人324，吃的很饱，而且还打包了不少啊。他们家我觉得味道是没问题的，就是整个不管是地锅鸡也好，还是这个羊肉烧白菜，还有那个煎饼卷馓子，这两个菜是味道无敌，那个是口感太厉害了，就特别好吃的那种。这个地儿特别不好找，咱们汉威国际地下1层，从1层进来的时候连灯都没有，就没有任何指示牌，然后来这儿的啊，除了老来的那种第一次来都得打电话，因为我们在这儿离那个收银台特别近，听服务员接电话接了好几回，然后呢没有开那么多地方，服务员特别少，
所有事儿都得喊，就服务比较差。特别想问问，这个卷饼到底在徐州它叫什么？整个我们这来了三个服务员，全都不知道。我觉得这个东西还是需要培训一下啊，环境也比较乱，就是因为它坐在一个区域，然后都是那种隔帘隔的，但是大家聊得都很嗨，都通过聊大家聊得很嗨的这个事儿，我发现了一个神奇的地方，就是这个徐州跟安徽跟河南跟山东枣庄这些地方的口音我觉得差不多，但是我不是特别了解啊，我觉得听起来好像听着都一样。在北京吃各地美食，今天徐州美食啊，号称徐州的小芝麻，拜拜。